昨天看到我们两个最喜欢的美食博主在用意念来做炒饭，老婆看到之后特别好奇，想尝一尝。先剧透一下，今日伙食：贫穷薯片炒饭。用过夜饭或者是晾凉的米饭打两颗鸡蛋，给它搅匀，拌得越均匀越好。热油，找一个自己喜欢吃的薯片，刷刷给它揉碎，重点是要用美丽的双手。油热微微冒烟的时候转中小火，撒第一把葱花。炒出葱油之后，把米饭放进去，轻轻铺平，让米饭吸收葱油。30秒后转大火，翻炒1分钟。再放入第二把葱花，翻炒30秒，调至小火，调一下味。一圈生抽，一勺老抽，一勺蚝油，一小撮盐，再加一小撮白糖，翻炒粒粒上色，撒上最后一把葱花，翻炒。出锅在上面撒上大金吃剩下的薯片。我是小金，一个给老婆做饭的男人。我是小金，今天做一个超简单的小零食，今日小吃海苔脆，小朋友也能吃。先做糯米糊糊，50毫升量稍为准，一勺糯米粉，3勺清水，搅拌开，全部和和开之后，小火加热至粘稠，不停搅拌至面糊糊状，到处备用。拿出一片海苔，一半刷上糯米糊，折叠，再刷糯米糊，撒上白芝麻。啊，这也是我们在综艺上看的啊。嗯，以后不敢跟你看综艺。微波炉叮2分钟去水分。哦对，右上角搜索在家做饭，能看到更多美食内容，还可以直接找到我们哦。筷子迅速冒泡，5-6成油温下锅炸8秒钟，捞出控油。我是小金，一个给老婆做饭的男人。老板娘说解锁了这种吃法，以后吃海鲜更方便了。今日伙食：捞只小海鲜。先把海鲜处理一下，挖出鲍鱼，打花刀，虾去刺，去虾线，开始煮海鲜，放入姜片，水开后放入海鲜、料酒，3分钟后捞出，冲凉水。而是小区买菜群买的八爪鱼，400多号的买菜群就我一个大老爷们。把煮好的海鲜装盘，撒上杭椒圈、小米辣、葱姜蒜末，开始做捞汁。50毫升量稍微准。3勺酱油，半勺鱼露，2勺白糖，半勺花椒油，2勺油泼辣子，6勺清水。然后是大厨秘方，李锦记正装之宝旧装蚝油，挤出1勺旧装蚝油，用这个包装好方便，不用开不用甩。旧装蚝油，1勺油，搅拌均匀，倒进海鲜里入味2个小时。我是小金，一个给老婆做饭的男人。现阶段的老板娘既怕身材走样，又怕吃不好营养跟不上。最近看到尹正做脱脂奶茶，我也来整一个好看的健康低脂餐。今日伙食：牛奶海盐意面。先煮一下意面，120克全麦意面，意面中含有很多膳食粗纤维，容易产生饱腹感。做功课，加海盐煮8分钟，同时准备一下配菜。老板娘爱吃的芦笋蛋和西兰花，烫1分钟捞出，煮几颗虾仁补充蛋白质，冷水浸泡保持口感。开始做酱料，锅底擦薄薄一层橄榄油、蒜、洋葱、彩椒炒香。意面酱料通常选用高热量食材，自制非油炸酱汁才是健康之道。我可以坚持，但是你能坚持一直吃健康餐吗？50毫升量稍为准，脱脂牛奶4勺牛奶，海盐、黑胡椒调味。最近我在参选天猫超市的实力超官，等选上了，我也是有头衔的人了。倒上意面，多吃青菜、蛋白质。放入1颗蛋黄，迅速搅开。可以跟尹正老师 PK 健康餐吗？